昨天下雨了，虽然有帐篷，但是帐篷上有积水，哗就全部往我头上倒了，一瞬间就成了落汤狗。但是我还是继续躺完了一晚上的病。今天一觉睡醒，一边咳嗽，一边擦鼻涕，所以地上就有这样的饺子皮。今年生病才发现，人类居然可以一边吐痰，一边擤鼻涕。